中华民国从昨天晚上又多了一位总统哈，啊，有人说他是类总统，因为他不是真的总统。这个人是谁？苏贞昌。华视在昨天新闻报道里面给他上了一个新头衔，叫做总统哈。而，啊，总统蔡英文信任度多少？总统苏贞昌是多少哈？那这个事情哈，出包当然有人就会震怒，啊，但也有人可能会暗自窃喜哦，终于扶正了，不，哎，终于当上了总统哦。但没有想到他要更正启事的时候，居然又错字连篇哦，让人家怀疑他的程度。但我必须针对这个启事的错字帮华视说说话，为什么呢？一般来讲应该是这个启事嘛，但他的启事是说，如果你要 PLP， 你要抱人家大腿，就要这样做，哦，所以他是启发开示，告诉人家说 PLP 我这样做就是标准的了，仅此说明。这个警是言字旁，是尊敬的意思，啊，但是变成人字旁，啊，但意思就是说我华视就只有在这个地方跟你解释了，没有别的地方了，不会去别的地方了。那这个事情现在呢，陈雅玲被批，因为陈雅玲到立法院了，他我印象所及应该是第一个一线级 A 咖女主播有到立法院里面去解释他们的错误，但是他一上去就说，哦，有一台有台听说是台视，就是另外一台也是发生过这样的错误啊，导致这个新北市政府就不愿意跟他们合作了，甚至他原本要请辞这个华视的代理的台长，他说他也不辞了，为什么呢？他感觉到忍辱负重，如果他辞了就没有办法帮大家找出错误哈。啊，当然他是跟立委讲，所以立委问他说忍辱负重，那这个辱是谁找的呢？他想了一下说，嗯，是我们自己找的哈。那苏贞昌也告诉大家说，其实哈，大家都知道吗？今天大家陆陆续续已经开始收到税单了，要缴税了哈。在你知道你缴的这些税里面，很多钱都会跑到华视，跑到公广集团，然后再跑到华视吗？所以苏贞昌提醒大家，他说你们的运作都是我们辛辛苦苦的纳税钱，还有捐赠啊，你们钱都这样乱花。好，那包括文化部长现在就告诉大家说，对不起啦，我们要来报要跟他这个道歉嘛哈。那前几天有传出来说，下一个董事长是江春兰，江春兰就是本来要外派到新加坡，可是因为酒驾，所以后来没有去的那一位江春兰哦。但是李永德说不服尝试，因为他不是董事，怎么当董事长？可是如果你要他当的时候，你就会让他先当董事啊，这有什么好不服尝试的哦？还有另外一个事情，现在这个公事也是大家讨论的，他因为他们有一个台湾 Plus 国际影音串流平台，说是要专门对国外来宣传台湾的美好，台湾的这个政治上的诉求哦。那我们花了一年花10亿新台币去补助他，目标呢，希望这些外国人，希望这个外籍的朋友可以下载100万次哦。其实我们全世界这么多人口，只有100万次，真的是太小了哈。这个国外市场这么大，但是到现在只有下载3万多，只有3%，而且2%是来自台湾的。但是你是要跟国际宣传的啊，现在问题很大哈。所以更何况呢，现在说，哎，那我们干脆去实体好了，去这个 cable 去公视来播出了，那更好笑啦。国外的朋友在哪里可以看到公视？这不是很荒谬吗？然后这个是又是限制性招标，等于你是特定图利抹人啊。赖教授你怎么看？这个实在是看不懂了，因为你如果是针对在台湾的外国人，你就直接说是为了台湾的外国人。哦，没有，他是说海外的外国人，对嘛？所以是为了海外的嘛。那你为了海外的外国人，你要不就是你就模仿这个 BBC 嘛，就是我把我的一个国家的一个公共电视，我把它做到啊这个能够在国际间都被采用嘛，哦，这你也那也算你有本事嘛，那你就把公视做到国际间都喜欢的，那就有这个，这也是本事之一嘛。你要不你就采用这个德国的或者美国的，美国之音、德国之音，那就变成很多的国家要采用新闻都从你这边来取。对不对？这是一种方式。你要不你就是采用法国的这个国际广播电台的一个方式，就是说，哎，反正我的定位就是反中反到底。那你们要看反中的东西，就到我这边来看。那它也是一种行销。大家说的时间到了，他们到底怎么乱花我们的钱？我们休息一下，不要走开，马上回来。华视公视不管他多绿多赌哦，其实电视台我们家同业之间也不会互相去讲，但偏偏他们用的是公塔，是你我辛辛苦苦的纳税钱了。教授你怎么看？我觉得既然说当时要成立公广部门哦，他就是希望说保持一个中立、超然独立、专业、超然独立，那是我们一直很期望的，但事实上都做不到。我是觉得说这很遗憾，但是如果说比较程度来说的话，坦白说，马英九时代啊，他的手真的还不太敢伸得太深，进入这个公管集团。我们并不是说国民党完全没有深入公管集团，而是说他们本身至少还让公管集团
维持了相当的在社会间可议的可公议的这样的一个水平，还怕人家讲这样，还怕人家讲。但是我觉得民进党的特点就是不在乎你怎么讲，就是我手就是伸进去，而且我就是改造它，而且我就是把它变成全绿的，你又怎么样？我觉得这个才是最可怕的事情，就是说我一个执政党，我就是这个样，你要怎么样？你能怎么样？那你还想怎么样？那我觉得这个。大家好，我是谢耀州，拜托请大家拿出手机打开 YouTube 搜寻国民大会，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，检查一下哦，因为听说有些人按这个订阅之后还会跑掉，你检查一下看订阅还在不在，如果你已经订阅没有关系，你周边的亲朋好友帮我们拉拉票，请他们也订阅，而且要帮我们多多分享，谢谢谢谢，拜托拜托。